铁抵达终点左营站，所有人都得下车，屏东人想回家也只能再转乘，但以后不用这么麻烦了吗？行政院9号发布苏贞昌院长公开行程通知，10号早上和交通部长林佳龙视察屏东交通建设，预计宣布高铁南延，从左营站拉主线到屏东市中心。屏东的乡亲对于高铁南延事实上是有很多的期待，但是不应该是先设建再划拔，而是应该把财务跟它的经济效益先评估出来哦。毕竟高铁它是一个 BOT 的公司。选前四个月展开讲讲好多年的重大计划，只是最新的两个高铁南延方案费用都超惊人，高雄案要花约1000亿，小港潮州案预估将采高价化更要1500亿元。对此，专家出面评估，未来30年内高铁都不会赚钱。政党任内也评估过，不管是财务上或者运量上，短期间还是不可行。那现在为了选举又要宣布，苏院长真的是政策买票，在政策骗选票。2020大选前，蔡政府砸重金，就怕抢了快还没辨明，经济效益无法达标，费用转嫁消费者，最后还是全民买单。记者陈建安、陈月台北采访报道。